韩国娱乐新闻呢非常重磅的，就是宋仲基，高调的宣布自己二婚，而且呢娶的还是一位英籍的，我觉得真的是个很漂亮的一个性感尤物哦，叫做 Katie Lewis。Katie Lewis Saunders, OK, 哦，来，你说说正不正？我觉得以一个女人来讲，很正吧。Hi, Alan，元宵节快乐。所以当然啦、啊，我觉得当然，如果说我是宋慧乔的话，我当然就一定就会觉得说，你知道，我同事女人就觉得说，我的妈呀，前夫二婚。娶的是个英国人，然后呢，说实在话，顶火辣的有没有？你看他这个，光是你知道，因为毕竟是你宋慧乔是亚洲人嘛，哇，原来你就觉得说，原来我前夫怎样？你是喜欢欧美款的，是不是？然后哇，他的胸线还拉到这么低，真的是个辣模。这没点爱塞朗，就是说呢，你看宋仲基就从那个宋仲基二婚的宣言当中呢，就跟大家开始讲说，好，宋仲基他就说，Katie Louis Saunders，他有颗善良的心哦，对自己的生活充满了热情，是如此睿智又帅气，好，多亏有这样的他，我才能成为更优秀的人。那你知道吗？媒体就是无风，就是很爱捕风捉影嘛，然后就在那边塞狼，就说：“哇，你这样的二婚宣言，你就是在酸乔妹。”哎，宋慧乔就把宋慧乔就 cue 出来咯，因为她是宋仲基的前妻嘛。哎，她在酸你，哎，哦，她在酸你，对不对？他们就说啦，哈，这个媒体呢就会开始在那边解读一些宋仲基二婚的宣言。他就说啦，第一个呢，因为当初呢，宋仲基跟宋慧乔他们的相识相恋呢，是在韩剧《太阳的后裔》拍摄完以后哦，然后他们就恋爱了，谱出了恋曲。其实这个时候呢，记者啊，他有访问宋仲基，是说，诶，那你请问一下，你内心理想女性的类型是什么样子？宋仲基说，我喜欢睿智的女性。OK，可是呢，他在结婚的这个谈恋爱的过程当中呢，结婚的这个婚姻当中，他从来没有用睿智哦这两个字去形容身旁的宋慧乔。可是呢，你想想看，大家很喜欢用一种逻辑推理的方式哦，就是说哦，所以我们问你说你内心理想的女性是怎样？你说是 smart 哦，睿智要 smart，要很 wisdom，有这个 wisdom。哎，你没有这样讲你老婆，也没有讲你当时的女朋友。可是，当你二婚的时候，你用 smart，你用 wisdom 很 wise 这件事情去形容你二婚的老婆。哦，意思是什么？哦，媒体不是，是媒体推啊，媒体就开始在那边哦，这个点线面连接在一起说，那逻辑推理来讲，就是乔妹。就不是你心目中理想的女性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当初问你说，心中理想的女性，你是不是要睿智啊？结果嘞，睿智你没有拿来形容宋慧乔，你有来形容 Katie Lewis 哦，所以 Katie Lewis 等于你内心理想型的女性哦，这是第一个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第二个呢，他又说了，因为宋仲基又说了。多亏有这样的他，也就是 Katie Lewis，OK，、okay, 我才能成为更优秀的人，OK。所以呢，Oh my God，所以于是呢，这个韩国媒体又在说啦，哦，Oh my God，所以你的这个 the second wife make you a better person or better man。那这个时候，我觉得啦，大家就会觉得说，那宋慧乔，你听在心里面，看在眼里，你就会觉得说，所以你的意思是说。我没有 make you a better man，我没有 make you a better person，是这个意思喽。所以他们就会说，就开始有人这个媒体就说他们在宋仲基的二婚宣言当中找到端倪，魔鬼藏在细节里，他在暗酸宋慧乔说，你没有 make me a better person，你并没有让我成为一个更好的人。所以说，现在我就来拆解一下韩国媒体他们塞狼，我就是觉得就是只是一个捕风捉影，然后呢，想要 stir the shit up，就是想要，就是说制造一些话题嘛，然后呢，想要企图想说让乔妹可能
觉得要跳入这个陷阱，挖一个洞给乔妹跳，然后让乔妹 say something。OK，好。那首先呢，我想跟大家先来讲一下，如果今天你看到你的前任有了新恋情，然后你又很贱，又爱 follow 他们，又爱 follow 看他们的动向是怎样，动态是怎样，然后又自己 keep 扑。我要跟你们讲，首先第一个哈，如果你是这种犯贱型的，就是对于前任爱考爱 day 喽，就是你又爱 day 喽，又爱 follow 他嘛，然后看到又在那边 keep 扑。我要先跟你们讲，首先呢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都知道爱情在初萌芽的时候是最美好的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你的前任就像是宋仲基，对于他这个宣布二婚的 Katie Lewis，他们的婚姻都还在蜜月期，或者是爱情还处在蜜月期，还有激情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眼中里面所谓叫做情人眼里出西施，看到的都是独角兽。粉红泡泡，然后呢，一切美好。所以当然呢、啊，我们家宋仲基先生现在对于自己的 Katie Lewis 才刚结婚，然后认识也还才不久，然后至少有人推测是可能也许有3年。我跟你讲，3年那个激情哦还没有褪去，所以都会觉得哇，好棒哦，这个人好棒哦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个是很合理的，好不好？大家呢千万不要会觉得说哇，我的这个前任对于他的新欢啊有怎样的巴结、阿谀奉承、赞美啊，耳朵干不行。我跟你讲，很正常。你想当初，我相信宋仲基跟宋慧乔在谈恋爱的时候。甜蜜的话也没有少说过，结果还不是走向了分离。OK，Hi Kitty Alice，元宵节快乐，Happy Lantern Festival。所以我觉得大家哈就不要往心里去，这个是一定会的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然后第二个的时候呢，也要跟宋慧乔讲，好，如果说今天呐、啊、你很纠结于说宋仲基。称赞他的新婚妻子 Katie Lewis 很睿智又帅气，然后他没有这样称赞你，你也不要往心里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啊，每个女人跟每个男人，我们都是独立的个体，不管你的情人、你的另外一半，好，怎么样说你，说你好，说你不好，言语暴力你。哦，就是暴，什么叫言语暴力？就是说你这个人啊，怎么那么笨啊？做什么错什么？你怎么那么白痴啊？你呀、啊，你猪脑袋啊！你脑震荡的猪啊！我认为每个人你都必须要很知道自己是个什么样的人，好吗？就是说，我知道我是一个聪明的人，宋慧乔乔妹，我相信你也觉得你自己是一个聪明的人，就是。人，你只要了解你自己，你很清楚明白你是个什么样的为人。人家骂你脑震荡的猪，难道你真的就会觉得说天哪，我就真的是个脑震荡的猪吗？当然不是啊，OK，当然不是啊。你只是就会觉得说你在讲公傻小，真的公傻小。所以说，我会觉得说大家不管今天你前任怎样说你也好，现任怎样。批评你也好，甚至于说你身旁的人跟你不相关的人，跟你相关的人说你什么，你都必须要用你的逻辑跟你的智慧去判断，是说 I know who I am，我并不会因为你们说我是怎样的人，我就会变成什么样的人。那我觉得像如果说像宋慧乔乔妹啊，就是当大家，尤其是当你在那个媒体从媒体那边呢，就是讲到就是说宋仲基他说哦，Katie Lewis makes me a better person 的时候，我觉得你也不用。真的，我相信乔妹也不会啦。我只是想说，跟大家各位女人跟男人讲说，如果你的前任讲说：“哎呦，我的新欢呢，让我成为一个更好的人。”我觉得大家千万也不要往心里面去。就是说实在话，他觉得他变成更好的人，那又怎样？与你又何干？
你懂吗？就是说，我认为哦，两个人已经走在不同的道路上面了。那当然啦，那时候我写了文章，我是举例啦，举例来讲，就是说每个人都是跟自己比嘛。我相信宋仲基在讲出这句话的时候，他会觉得说，我觉得我跟自己比，变成一个更好的人。那当然啦，跟自己比，标准就很混乱呐。所以我才讲了一个举例哦，我的举例是说，如果今天有一个学生，他考试每次都不及格，每次都考25分，结果后来呢，他换了老师，老师说，哇，你进步了，他说，对耶，我从25分考到30分，那你们觉得，他说，哇，我真的变好了耶，我真的变成一个更好的学生，更优秀的学生，可是问题是不及格还是不及格啊，所以他就是跟他自己比，然后他想要归功于这个新的老师。可是我觉得这跟你这个以前旧的老师或旧的情人有什么关系？他只是跟他自己比，他觉得，而且是他觉得他自己变好了，有没有真的变好不知道，变得更好不知道，好不好？所以说我觉得大家就是当然我上面这个学生跟老师之间的比喻，我的意思绝对不是说宋仲基其实你就很烂嘛，啊你只是烂上又变得比较好，没有哦。如果你是这样讲，你又犯了一个逻辑上面的谬论。就是我这样讲不是在酸宋仲基，或者是我不是在酸 Katie Lewis， 我只是打个比方 OK 好，就这样。所以说呢，其实我觉得大家呢，就是当我们遇到前任找到新欢，抢先一步，尤其是抢先一步，我觉得让大家会觉得更容易不爽齁。然后呢，对于新欢啊，爱得很高调啊，你浓我浓啊，然后呢，看似因为没有你过得更幸福快乐，我必须要跟大家齁讲一下，就是说，其实你们两个会分手，或者是会离婚，或者是从当初的浓情蜜意走向一个各自分离。你们要说就是你们就是因为当初已经没有共识了，然后走在一个不同的道路上面。既然他走他的阳关道，你过你的独木桥，两个变成是最熟悉的陌生人，那也就是陌生人了。我比较不会鼓励大家去继续去 follow 或追踪你的前任，知道他的状态，因为那个一点意义都没有。对于你自己也没有什么好处，就是他跟你已经不相干了，好吗？所以说我觉得这也是在用在人生的哲学上面来讲，就是说今天不论2023年你在你的事业，你在你的爱情，我觉得人都会有竞争跟比较之心，人都会希望或唱衰，就是希望自己眼中钉啊，讨厌的人过得不好，然后希望去唱衰你的竞争对手。可是我觉得呢，或者是希望你的前任过得不幸福不快乐。可是我必须要讲，就是说每个人的头上各有一片天空，各有一片天。你的天空就是你要飞得多高，跟别人他要去他的天空发展得多好，跟你一点相关都没有，好不好？所以说那时候我就会认为是说，就算是你的前任他的阳关道多么的宽广，多么的顺遂，跟你头顶上面要有多漂亮、多绚丽的彩虹，有多灿烂的太阳，那都是不相干的事情，对不对？ Kitty Allen 说，我会祝福。我觉得祝福你把一个善的循环给出去，其实那也是让你自己的内心变得很宽广，对你也是一个好处跟福报。